今年才20岁的华裔新人 Karen CC 有着168公分的高挑外形，穿衣风格洋派，16岁独自从美国来台发展。去年7月更被韩国经纪公司相中，抢先在韩国出道发一批，有满满的创作能量。创作的歌曲还被天后们田馥甄以及蔡依林收录进专辑。Karen CC, One Love, One Love, I just need one love, something about you baby you're so fine。 拿着吉他自弹自唱，这位有着酷帅脸孔、高挑身材的女生，她是 Karen CC 林凯伦，外形给人有一点距离感，但其实有着满满少女心。3个声音她就会变成这样，只拉一个就是会变成2个音。Karen CC 才20岁，经历却超丰富。15岁时参加美国超级偶像，之后到大陆歌唱节目《中国新歌声》崭露头角。Karen CC， 中国新歌声，爱是什么颜色？是什么感觉？去年7月更被韩国经纪公司相中，抢先在韩国出道发一批，有满满的创作能量。所做的歌曲甚至被天后们田馥甄以及蔡依林收录进专辑。Karen CC 觉得很不可思议啊，因为这2个都是我的偶像。其实 Hebe 的那首歌是我16岁的时候写的，也是我人生中第1首卖的歌，没想到就可以卖给自己的偶像，所以就觉得很荣幸。田馥甄，无用，让痛是无用的，让泪是无用的。Karen CC 年纪轻轻创作已超过400首，把时下年轻人的口头禅 “Shine” 傻眼当作专辑名称，风格多元，为华语乐坛注入生力军。